马斯克这次真得付我点设计费了。我把特斯拉的后门密封条给设计出来了。老韭菜都知道，特斯拉开起来前后门传进去的噪音啊还是蛮大的，就是因为后门这边和 B 柱一样减配了密封条，而且这里面呀全部都是灰尘。我把这毛巾对折起来放里面，很容易就能拽出来。这么厚的纸板，很轻松就能塞进去。但是 Model S 这边是有密封条的，稍微好点的车后面也有密封条。今天把这个减配的后门密封条帮你们长回来啦。装上过后，你别说卡片了，就连这么薄的 A4 纸呀，你都别想给它拽出来。实测关门的噪音差不多降了10个分贝，路噪降了5个分贝。重点是灰尘也进不去了，不但不影响关门，就连关门的声音呀也厚重了很多。直接把它沿这个边给它粘上就行了。背面是这个汽车专用胶，粘得非常的紧，也不会流胶。4个车门都有，讨厌异响和噪音的车友赶紧左下角小黄车下单吧。